你没有伤害他，楚雨，是我错了，是我不知好歹，罪无可恕。楚雨，我求求你放过他。起来，求朕做什么？求朕给他点甜头。能用什么酷刑，就用在我身上吧。是我喜欢他，我替他受着。凡事都讲究规矩，你多求一个字，多为他留一点眼泪，朕便多施加一道刑罚，直到他成为一堆烂肉。不要！你不要！